今天是6月15号，周六 A 股不开盘。周五 A 股终于迎来了止跌反弹，权重全线异动，感觉这个大反弹又要开始了。股民只有抓住这个重点，抓住机会，才能够有效回本吃肉。那 A 股今年已经过去了一半，我想问一下大家，2024年大家赚了钱还是亏了钱？有没有亏损超过20个点的？有没有亏损超过30个点的？如果你的亏损超过20个点的、超过30个点的、超过十几个点的，那么我告诉你，接下来一定要仔细听了，一定要听仔细的。想要在2024年回本，接下来这几个方向一定要死死的咬住、盯紧了。只有盯紧了这几个方向，你才有机会把今年亏损的20个点、30个点，甚至更多的赚回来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没有抓住这些焦点重点的话，没有抓住这个时机的话，很有可能你今年将出现大亏。那么有人会问呢，这几个重点在哪里？大家觉得谁呢？我们从权重、从题材以及从后期的预期等这个各个方向来做一个解读，来做一个技术方面的探讨。我倒是觉得，我讲的这几个方向，你只要咬住其中一个，都有可能回本。当然，你不能做错，不能做反。那么，到底是哪几个方向呢？接下来我们来讲重点。讲之前，评论区一波88支持一下，觉得我讲的有理的，点赞加转发。首先，明确态度，A 股在这个调整过程中，从3174到这个位置调整了3个星期。那我们明显的发现，它有反弹的需求，有止跌进攻的需求，再加上这段时间利好频发，什么利好频发？我们的券商啊，尤其是头部券商，积极的看多中国股市，说明什么？说明我们的拐点即将到来，说明我们的下半年的行情将会更加的精彩。其实啊，下半年有一些方向是值得大家期待的。上半年啊，过去了，大家没有赚到钱的，也不要太过纠结了，抓住接下来的重点。首先，我明确一个态度：第一个，能够让大家快速回本，能够让大家吃到肉的方向，权重方向，大家觉得是谁？给大家做一个选项题：房地产、银行、中字头、证券。如果是你的话，你会选择哪一个？选择房地产、银行，还是选择证券、中字头？我相信绝大多数人不会选择证券，为什么？因为从市场反应来看，证券和房地产是最弱的，对不对？证券和房地产是最弱的，最强的是银行，其次是什么？其次是中字头。那我相信选择银行的、选择中字头的人会更多。但我告诉你，是我的话，我绝对不会选择再追高银行，不会选择再追高中字头，我会选择第一位的证券。那为什么会是证券？我一说证券的话，估计有人会喷了，估计有人会骂人了。证券板块，我想问一下大家，在操作过程中有几个人做对了？我告诉你，并不是证券板块赚不到钱，而是证券板块你做不对，你总是做错。如果你做对的话，证券板块是能够赚钱，是能够吃肉的。再加上这段时间证券板块风声越来越近，什么风声呢？大家应该都知道吗？重组。然后呢？明显的周五，你看发现它出现异动了，国泰君安包括这个海通都传出了并购重组。那么你有一个特点，你发现没有？国泰君安是什么亿多亿一千多亿的盘，海通也是多少一千多亿的盘，这个明摆着就是头部券商吗？前面总是什么，比如说国联收购，比如说这个浙商收购，国联也好，浙商也好，它都是小券商，那么很小的，影响不大。但是海通跟国泰君安传出的这个传闻就不一样了，他们本身是属于什么大券商、头部券商，对吧？都是一千多亿的市值，一千多亿的盘。关键是什么？他们有特点，特点是什么呢？属于什么板块？上海板块，对不对？同时都是属于上海板块。另外一个，他们的大股东都是属于国资，所以啊，他们重组的这个预期非常之强烈。这也就是为什么周五啊，证券板块出现异动的一个原因之一啊。所以我强调大家，这个位置的证券是几年的一个大底，几年的一个大底。朋友们啊，
一旦出现大幅度的机会爆发的话，那么我觉得整个证券板块的涨幅，记住啊，我说整个证券板块的涨幅将超过30个点。为什么说超过30个点呢？它的下一个目标就对着这个位置去了。这个位置是多少？1503。你想想，现在是1155。那如果到这个位置去的话，它应该要多少？300多点，340多点，对不对？340多点对应了这个1115，看一下是不是30个点。所以啊，它下一个目标对标的就是这个高位1053。我这么一说，可能很多人会喷了，很多人想锤我了，因为很多人买证券的时候都是亏钱的，是不是？那为什么你亏钱？我给大家说一个事，说什么事呢？就是你的节奏不对。如果你把握好节奏，你赚得到钱吗？我告诉你，你绝对赚得到钱。为什么呢？你仔细看啊，在这个位置，在这个位置，在这个位置，还记得吧？这个位置我倒是没怎么说啊，但是在这个位置是说得很清楚的。当时证券板块连续出现跳水，出现急跌急杀，有人跟我说，恩阳，证券板块会不会崩盘？我记得当时跟大家说得很清楚，连续2天出现大阴棒杀跌，这个叫什么？加速下跌。加速下跌的话，很有可能就是什么？就是最后的挖坑的行情。那如果你在这个位置去潜伏的，是吃了肉的。好，这个位置错过了，这个位置应该不会错过吧？这个位置错过了，这个位置应该不会错过吧？如果说这个位置还错过了，那我觉得你对证券板块的操作明显的是不合格的。这里我再一次的强调，大家是不是说了很多次，说了很多回，这个位置如果是我的话，我只有2个字，躺平，一个字，躺，对吧？这个是我明确的态度。那你在这个位置躺进去，躺平了，不管它后面，等它发力，等它进攻，不就对了吗？那有人会说了，对吧？这个位置涨，其实它对标的，我告诉你，对标的就是这个高位，就最高位，因为它强压力位就在这个位置，就在这里。你想想，一旦你抓住这一波机会，你能不能赚钱？我告诉大家，你很有可能把今年亏损都拉回来，甚至你参与的是前排的核心的票的话，很有可能吃肉，吃大肉。这个是大家一定要注意和重视的。因为啊，证券板块的信号越来越强烈了。我一直强调大家，证券板块当下最大的利好就在于重组。你不要跟我讲什么证券的业绩不好，证券今年以来 IPO 减缓，它业绩下滑，因为这个什么佣金也赚不到钱，交易量也赚不到钱。我告诉你，中国做股票，中国做股票做的是什么？做的是预期，是不是？只要风来了，诸多人上树，你不要管它当下的业绩怎么样。我告诉你，你发现没有，很多业绩亏损的票它能涨上天，是不是？证券一样的道理，如果说风来了，证券它同样的会涨上天。你不要以为证券这个位置就什么就看起来，那我告诉你，这个位置潜伏进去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在操作上面啊，大家是一定注意的。从技术啊，这是技术方面来看这个问题。另外一个，为什么一定要盯紧了、咬住了？证券已经好几年的底部了，没怎么涨了。那么一旦爆发的话，它有个特点，爆发力很强。有句话叫什么？证券是牛市的旗手，对不对？想要迎来牛市的话，证券必然要动。而且我告诉大家，证券这个重组不是说了一次两次了，说了很多次了。究竟于什么？我觉得它现在就是一个什么？就是一个国家任务，国家要把这个证券合并重组做大做强，金融强国必然要干，必然要这么做。所以啊，这是带着任务来的，朋友们明白没有？好，那再回到市场，证券接下来的重点在哪里，对吧？这个我在前面多期视频当中讲过，多期视频当中跟大家说过，证券的重点在哪里，大家知道吗？告诉大家，接下来重点是在头部券商。头部券商啊，盯紧了头部券商。头部券商的话，有些人会说，哎呀，这个是海通、国泰君安是的，你看这个什么中国银河是的，中金公司是的，中信证券是的，中信建投是的，对吧？因为只有头部券商做大做强，你才能够打造航母啊。你像
前段时间的啊，小打小闹的浙商证券，浙商证券是不是收购了？但是它的市值多少？它市值才400多个亿，给你翻两倍、翻三倍，你才1000多个亿，对不对？这个能做大做强吗？所以它只有头部券商强强联合，才能够做大做强。大家觉得是还是不是？所以啊，明显的海通跟国泰君安提前动了，那么他们代表是什么？上海系。那我觉得后面的话，中国的股市啊，这个券商的重组可能会按地区来，还有就是按大股东来。就比如说上海是我们的经济发达比较什么比较好的，那北京有没有可能性打造出一个地区性的头部的券商呢？北京有没有这可能性呢？有，而且还很大。那么大家可以去看北京的券商有哪些。首先明确的，你看这个，对吧？中国银行是不是北京的地区的？好，中国银行是的，又是中字头，对吧？又是什么头部券商，1000多个亿的。好，那再看一下中金公司，中金公司代表是我们的这个头部券商，但同样它在哪里？它也是在北京，是属于什么？属于国资控股的。好，那除了它之外还有谁？首创证券，首创证券它也是属于北京，它属于次新券商。盘子不是很大，600多个亿，但是属于中等券商啊，属于中等券商。那你想想，现在发现没有，首创也好，中国银行也好，中金公司也好，他们的涨幅，他们的这个股性几乎都是在前列的前排的，尤其是吧，首创证券容易爆发，容易拉升。这么一讲大家是明白的。哎，我想问一下大家，首创证券大家有没有博弈，有没有赚了钱？这个票是在上涨之前我重点讲过的，在这几天重点讲过的，大家有没有盯紧呢？是不是？那这个机会是不是来了啊？这个绝对不是马后炮，这个是提前说好的，只要能够盯紧的，能够跟上节奏的，是不是能够吃得住？好，那除了这些之外就是深圳系。那么深圳系的话，目前在券商这一块表现是比较弱的。深圳系的话代表是谁啊？我现在大家应该都知道吧，代表这个国信。国信证券它是代表深圳系，但是你发现没有，在周五整个证券板块上涨的情况下，国信证券明显的出现了一个杀跌，出现一个调整。那么究其原因是什么？究其原因还是什么，在于这段时间它涨幅比较大，有资金获利盘的一个是吧，一个兑现的一个走势。在操作上面大家还是要注意，还是要留意，但是也并不能说深圳系的证券没有机会。国信证券它其实也算盘子比较大的，也算头部券商这一块的，所以啊，相对来说深圳比上海比北京要弱一点点。那我觉得重心就盯着这几个方向去。当然还有一种就是中字头的券商，中字头券商代表的是什么？代表就是以中信为代表的中信尽头中信证券。你看中信证券2700多个亿的一个盘子，属于大市值券商。中信尽头目前1650亿的一个盘子，也属于大券商，他们加起来就是4000多个亿。4000多个亿的话涨一倍就9000亿到10000亿，所以他们的重组是最有可能成为什么？成为超级航母的，又是一个相同的大股东，对不对？虽然说很多人对他们不太看好，对中信证券啊整体来说有一些看法，但是也不得不说他们是最有希望最有可能打造出超级航母的。大家觉得对还是不对？所以啊，在操作上面大家是一定要注意的，咬住其中的核心品种，潜伏不动，只要你抓住一波机会，你就有可能赚几十个点，吃到这几十个点我就跑，这个节奏这策略就没有问题了。好，除了证券之外，我刚才讲了，是吧，权重方向还有这个银行房地产啊这些方向，但我告诉你那些地方就是轮动反抽反弹，我们可以博个反抽反弹，但你要记住吃完要跑啊，尤其是房地产这方向，低点很多，现在是属于一个底部，那我告诉你吃完就要跑，有机会超跌反弹赶紧的跑啊，这是大家需要注意的。
尤其是在高位要小心要谨慎，不要轻易的去追，不要轻易的去顶。好，这是第一个必须要咬住的证券。第二个要咬住的是谁？毫无疑问，第二个要咬住的是科技。科技是从2023年到2024年一直在零星炒作的一个方向，这个资金啊在不停的这个移动，在不停的在这里面转，对吧？那我告诉大家一定要咬住科技方向。那么科技方向的核心看点在哪里呢？核心看点前面也跟大家说过，以谁为代表？以华为概念为代表，作为一个跟踪，这个方向一定要咬住，一定要跟紧的。你只要咬住了这个方向，只要咬住了这个核心，你就有机会吃肉。但是啊，大家知道华为它涉及的方向很多，涉及的分支也比较多，对不对？难度是比较大的。你比如说周五华为板块涨幅只有 0.6 但是个股的话多支票大涨，多支票涨停。你像这个中亿科技啊，这票涨停，还有像这个什么威尔高也涨停，还有这个东田威啊，这些都涨幅比较大。那你说这些你能把握住吗？很难把握住。你比如说像东田威，在周四你绝对想不到它会涨停，对不对？所以这种难度是非常大的。那它就是一个轮动。最好的策略是什么呢？最好的策略就是看它轮动起来。你比如说像先锋电子，对吧？你看这张票在周四涨停，周五就涨停加速了。那我告诉大家一个最最最简单的道理，你是做短线还是做中长期还是做波段？如果你是做波段，告诉大家咬住老龙头做潜伏；如果你是做短线，跟紧新龙头做博弈；你是做中长期，咬住板块核心龙头业绩龙头做潜伏。你按这个策略去，按这个思路去是没有问题的。当然啊，这个难度还是有的，因为我们很难把握住啊它的一个启动的机会。但同样的，我们跟紧外围市场，跟紧外围市场的机会，你的把握性，你的这个吃肉可能性更大。当下外围市场最热最火的是谁？ AR。 所以你要盯紧了 AR， 盯紧了这个方向，你就有机会吃到肉，吃到大肉。那么目前市场上 AR 方向表现最强的是谁？ ARPC、 AR 手机。所以我们要盯紧了这几个核心方向。那么你如果盯紧了这个 ARPC， 赚了不少钱，我相信大家能够赚钱。我记得在这里的时候，是重点讲过的，对不对？讲得很清楚，讲得很明白。那你在这个位置潜伏，你是不是能吃到肉，能赚到钱，能吃到大肉？所以你抓住重点没有？ ARPC 是后期的重点，而且啊，这个出货量可能会什么，会有大幅度的增加，这是大家一定要注意的。这个方向的空间潜力巨大。好，那你看啊，有一些票的话短期涨幅是比较大的，你像崇达技术这种票就是什么属于短期出现底部移动，这种就是什么，就资金在进场位置比较低的，所以这种票的话其实是好机会，对吧？好，那有一些票涨幅比较大，你像盛虹啊，还有这个鹏鼎控股啊，这些票短期涨幅比较大的，这种叫什么，这种叫趋势龙头票。很多人看了这种票就怕了，那么你不敢去的，你不敢追的，那么你就可以找低位的短期出现放量底部企稳的异动的，是吧？大家看一下。好，说了很多啊，这里个股的话大家自己去把握，你自己去按我的策略，按我的思路去找就行了。还有一个方向就是 AR 手机。 AR 手机你看，朋友们看懂了没有？我在这一天的时候是重点讲过的，对吧？我告诉你这个位置是一个大底啊，机会啊，咬住跟紧啊。 AR 手机换机潮就来了， AR 手机很有可能在这里迎来一波大幅度的上攻，大幅度的进攻。那有人会说了，哎呀，位置确实不错，对吧？而且明显的也放量了，但是我就是不知道怎么买，我就是不知道怎么去，对吧？大家还记得我在前面跟大家讲过了吗？ AR 手机有一些票
是什么？是一定要重视的，一定要跟紧的。前段时间表现最强的奥斯里米的这个人气是思泉新材，十厘米的是芙蓉科技。但是从这段时间的表现来看，这两个票的这个力度啊是不及预期的，明显的它是属于什么？属于震荡的。有一些其他的票表现比较好啊，盛虹的话，这刚才讲过，彭天控我讲过，它是 AR 手机 AR PC 的这个叠加题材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来看，还有一些票机会是不是很大？比如说传音，传音的话这一段时间跌幅是不是比较大？那么有没有机会迎来超跌反弹？有没有机会？我觉得还是有的，但是个技术面不太好，是吧？属于空头状态。好，那我们要做的是什么呢？是低位的企稳的，然后呢，量能放大的这些，道明光学可不可以呀？长盈精密可不可以呀？好，那我们看水晶光电，还有澄迈。我相信大家最为关注的应该是这种类型的，对吧？属于头部的，属于行业里面的佼佼者，然后短期位置比较低，调整比较充分，一旦出现爆发的话，它是不是有机会啊？是不是会有大的潜力啊？所以啊，朋友们啊，一定要记住啊，这种票就是属于行业里面的龙头票，属于业绩比较优良的，大家一定要盯紧了，一定要抓住了。说了这么多啊，我希望大家心里都有底，心里都有明白。当然，还有一个方向也要注意，也要重视，那就是这个人工智能这一块。人工智能这一块的话，也是核心啊，也是重点。有住这个方向，能够吃到肉，吃到大肉啊。人工智能方向，我给大家稍微的提一下，一个核心看点就在于机器人，或者说人工智能方向的核心在人形机器人这个方向，大家一定要记住啊！人形机器人这个方向后面空间潜力巨大，在周五它是属于调整的，但调整下来杀到低位就是机会，就是一个大的机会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机器人进入了一个什么传统工厂，现在传统的人工以机器人替代，是不可逆转的事实。另外一个，大家可能发现，就是世界首富特斯拉的老板说了这个人形机器人的这个目标。另外一个，特斯拉要造人形机器人，在明年，也就是2025年，嘛，又要进入量产。那么，人形机器人会不会是下一个爆发点呢？有没有这可能性呢？我觉得还是有很大的。所以这个方向一定要跟紧了，一定要咬住了。当然，除了这些之外，还有就是汽车行业。汽车行业的重心是新能源车，这个我跟大家讲过，讲了很多回啊。只要跟紧了，咬住了，也是有机会吃到肉、赚到钱的。对于2024年下半年的行情，整体来说不乐观，哎，不悲观，我持乐观态度。下半年想要回本的，想要吃肉的，大家就要跟紧了这些核心品种。